这竟然一点也不 OC。07夜的军师们 be like。曹渊估计把黑王放出来了，才给07夜扛到嘉兰家门口吧。当年跳直升机降落伞不够用，米七夜叔叔面对安青鱼的身体可以重组，胖胖有飞剑的情况，选择了直接让嘉兰跳下去。嘉兰不仅在地上摔了个人字大坑，还给人家楼砸了。嘉兰的王须是不朽，是纯防御型的王须，核心作用是能完全免疫所有攻击，自愈修复和永久永生。七夜这能力不用白，不用你直接跳吧。一想到嘉兰跳直升机跳了1亿1200多万次就想笑。